中方尊重土耳其人民的选择，祝贺埃尔多安总统连任。中方始终高度重视发展中土关系，近年来在两国元首的指引下，两国关系和各领域合作不断推进，取得了许多积极的成果。中方愿同土方一道继续努力，推动中土战略合作关系取得更大的发展，更好地造福两国和两国人民。